对，下单下56块9，5斤的，发6斤啊。装过了，8880，我刚才念你的，你没有回复啊。上一单就是你的，装过了哈。那这一单我这样吧，我给这个鹏鹏吧，好吧？这单给鹏鹏吧，这单给你鹏鹏啊，6斤2两这一单啊，挺好啊。鹏鹏的这一单给你啊，这一单给你鹏鹏啊，6斤2两。然后呢，还有谁的？还有谁的啊？3382，一男的是吧？来有啊。行，没问题啊。这个山药再给大家说一下，姐，它不是说越粗越好啊，它是越长越好，越长越好啊。这个山药呢是自然扎根、自然生长啊。你想要粗一点的，我可以给你挑一下，也没关系。但是得找适合自己的啊，就是太粗的需要大家呢蒸的时间更久一点。正常的粗细的话，得蒸水开在40分钟，因为这个山药密度高啊。几号链接？1号链接56块9的，拍5斤发6斤，赶紧买了，马上下播了啊！赶紧买了，马上下播了，朋友们啊！下播之前买的都是给大家发6斤，下播以后买的就是5斤哈，朋友们。这个6斤是给大家做活动，给大家多送1斤啊，不是说你买都是6斤，不是说这个山药本来就是5斤啊。直播间只不过是给大家多装1斤，直播间买的哈。这有点超重，我调个秤。有点超重，我得调个秤啊，有点超重。6斤2两6啊，6斤2两6。来，这一单是6斤2两6啊，这个是一男的6斤2两6。回家之后呢，给它摊开晾出来啊，别捂箱子里边。送货上门，对，送货上门。5808的不用放冰箱啊，常温储存就可以。5808的，我拍的特大锅，特大锅是5斤姐，特大锅是5斤啊。我找找你的，什么时候买的姐？雨后春笋姐姐是刚买的吗？来把抖的单子打一下，我找一找哈。雨后春笋好像没有印象哎。你买的是什么价位的姐？我们只装这一个56块9的啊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懂我的意思。没有你的姐啊，没有你的，是刚买的吗？这个雨后春笋姐姐没有你的哈，抖都打出来完了是吧？没有雨后春笋的啊，没有。你买的应该是中国或者特大锅哈，或者3斤的。梦幻冰雪的有，还有艳丽姐的有啊。鹿在不在直播间？陆鱼在不在直播间？陆鱼在不在？陆鱼在不在 ？Happy 瑞的应该有，我刚才好像是看见了啊。Happy 瑞的有啊，有的 Happy 瑞的有。陆鱼在不在直播间啊？我们是这样的，你要是不在直播间，我就装完这几单我就下播了啊。来吧啊，梦幻雪冰的啊，现在给大家装。现在给大家装56块9的5斤，给大家发6斤。56块9 5斤发6斤。买这个山药就有一点啊，不要嫌它长得不好看。正宗的河南焦作温县的铁锅山就长得不好看，就3个单子了，先给谁装都一样啊，先给谁装都一样，不用争啊，都给你发走不就行了吗？6斤4两，调个秤啊，有点超，6斤3两2啊，6斤3两2，这个梦幻雪冰姐姐的啊，来这个艳丽姐的啊，来艳丽姐的啊，现在给你装，下一单是 Happy 瑞的啊，咱们最后这2单我装完了就结束了哈。还有谁需要我现场打包的大果？咱们现在赶紧说啊，赶紧说。咱们是称了一下午了啊，朋友们，称一下午了。5斤1两多，5斤。来，回家以后呢，给它晾出来，朋友们哈，别捂箱子里边。6斤3两8，来，6斤3两8，艳丽姐的啊。回家之后呢，炖汤，姐姐们啊，久炖不散，久炖不烂，你炖2小时也不会碎。把宝的单也打出来，来，宝的单。拍的是拍的是哪个规格？特大锅，我直播间不装啊。来 ，Happy 瑞姐姐的啊，Happy 瑞姐姐的啊，来这一单给你装。这单给你装啊，行，可以的，没有问题的啊。对，咱们有什么需求的话，咱提前跟我说，我尽量。